日本主妇的冰箱里有什么？看日本人冰箱，冷冻海带、冷冻辣椒、冷冻汤、冷冻姜末、冷冻芝士、冷冻面包、冷冻蘑菇、冷冻胡萝卜、冷冻洋葱、冷冻西红柿、冷冻果汁儿、冷冻大米饭、冷冻咖喱块。哎妈，她一天忙了不可开交，今天晚上给她半夜下班老公直接来了个冷冻大套，这次又要冷冻大葱了。果不然装袋放冰箱里就冻去了。今天晚上的菜谱是蔬菜土锅安排。我一看，这不咱中国来的现成的菜吗？牛了我的锅！把冷冻的汤放到土锅里，再把蔬菜放进去，盖上盖啊一煮。哎妈，看起来挺像那么回事哈，跟现做的一样。妈，冷冻炒饭，这炒饭这不能好吃吗？放到微波炉里边一打，可以啊，这是糊弄的像模像样啊。冷冻秋葵，加点柚醋一拌，沙拉就完成了。把沙拉铺在旁边，现成的小豆腐一放，再浇上点柚醋。这怎么这豆腐女的不让吃吗？还特意写个男。爷们儿的晚餐，他给煎了块猪排，盖到刚才的炒饭上，吃了可挺全乎。来了吧，充满了爱意的糊弄人大套。大冰球上哈，冰镇黑豆茶，解解油腻。这种方法你以后多分享给俺们呗。她一天忙了10分钟给老公做好饭，马上洗衣服，这家不是老全乎了。喷到衣服的污渍上直接放进去，再放一颗洗衣球，再倒上除菌液，再来一盒留香珠。朝から4回回してる。夜も回してるから。寝てる時？日本人洗衣服洗些猛，不过他们这些玩意儿真好，洗的又干净又香。我默默地来到便利店，麻婆茄子，青椒肉丝。今天晚上糊弄俺家那个事儿那么多了，绝了门了。微波炉一打，我糊弄他就用1分钟，你还得10分钟。呀，老婆，最近厨艺大涨啊！小样，我看了日本人这一套伺候你还挺满意了。彪。